我想大家都知道，很多学习都是要靠阅读来完成，所以阅读力是非常重要的。阅读有哪些好处呢？它可以提升孩子的学习力，然后呢，可以激发想象力。另外呢，就是可以增广他们的知识，还有提高他们的批判性思考能力。最重要的是，阅读可以让孩子成为终身的学习者。快乐地图创造幸福。Hello， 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Jessie， 欢迎收看快乐地图。我相信所有的父母都非常希望孩子能够出类拔萃，因此这一集呢，我要和大家聊的主题就是能让孩子出类拔萃的3大关键素养。我要和大家分享的素养，并不是现在学校非常重视的 STEM 或是 STEAM 素养，而是父母们能够在孩子0岁甚至到胎儿时期就可以开始培养的素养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快乐地图频道，请记得按底下的小铃铛。我经常强调，父母是孩子世界公民素养的最好的启蒙老师。许多父母就会问说，这么多的素养当中，从哪些素养开始教比较好？其实就像盖房子一样，打地基是非常重要的。我建议父母从以下3个关键的素养开始做起，就能够帮孩子的素养教育奠定非常好的基础。第一个是品格力，我认为品格力应该排在所有素养的第1位。原因非常简单，因为它是做人的根本。品格力有哪些呢？像是诚实、勇敢、礼貌、尊重、良善、感恩、负责、合作等等。当孩子有优良的核心价值观，他就能够展现出合宜得体的行为举止。反之，如果父母从小忽略对孩子品格力的培养，就会像一棵根部腐烂的树，会影响整棵树的生长，导致日后孩子衍生出很多偏差的行为，甚至造成社会的负担。不过我要特别强调的是，品格力并不是课本上的教条，而是生活实践。所以父母在培养孩子的品格力的时候，要避免说教，应该引导孩子从生活实际的行动中来进行体验。举打招呼来说，家人之间应该养成彼此互相道早安跟晚安的生活习惯。父母带孩子出门的时候，也要示范打招呼的礼貌，比如说教孩子说王爷爷早，张阿姨好，这样子久而久之，孩子就会养成打招呼的习惯。另外呢，还要告诉孩子，打招呼不只是礼貌，同时也是表达对人的尊重，来让别人感受受到重视的温暖和快乐。我们在跟别人打招呼的时候，其实也是在邀请别人用友善的态度来对待我们。我们可以反问孩子说，当别人跟你打招呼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觉得受到关怀而感到非常开心呢？谈到打招呼，我想和大家分享2个小故事。第一个故事是美国已故的国务卿跟参谋长科林·鲍威尔。有一次，他到停车场看到一群代客停车的移工们在工作。这个停车场不大，所以他们必须要把车子停成3排。第1排是比较方便出入的。鲍威尔就非常的好奇，走向前去问他们说：“你们是怎么样来决定把哪一辆车排在最前排呢？”有人就说：“非常简单啦，那些会摇下车窗来跟我们打招呼的人，我们就把它排在第1排。”第2个小故事呢，是我自己的亲身体验。我每天早上去运动的时候，都会跟我们值夜班的警卫打招呼。有一次我运动回来，这个警卫刚好要下班，他就跟我说：“今天是我最后一天上班，我非常感谢你每天都跟我打招呼。”所以我们从这2个小故事就说明了，打招呼看似是一个非常微不足道的举动，但是对别人来说可能具有非凡的意义。第2个是阅读力。昨天我看到一则新闻，它是针对父母忙于工作没有时间照顾的弱势儿童所做的
休闲生活的调查。根据调查显示，这些孩子他们的休闲生活呢，有62%是看电视，59%是玩手游，47%是玩社群媒体。非常令人惊讶的是，只有30%的孩子会选择看书。现在的孩子沉迷于3C 产品而不喜欢阅读的这个现象呢，真的是令人感到非常的忧心。我想大家都知道，很多学习都是要靠阅读来完成，所以阅读力是非常重要的。阅读有哪些好处呢？它可以提升孩子的学习力，然后呢，可以激发想象力。另外呢，就是可以增广他们的知识，还有提高他们的批判性思考能力。最重要的是，阅读可以让孩子成为终身的学习者。要培养孩子的阅读力，并不是说你可以去买或是借很多书来丢给孩子看就好了，而是要陪着孩子一起阅读。如果能够在孩子幼儿时期就为孩子朗读是最好。即使你的孩子已经长大，可以自己阅读，能够陪着孩子一起看书，也可以达到同样的效果。我的孩子从胎儿时期就开始听故事，然后他们出生之后呢，我们也经常为他们朗读故事，甚至一直到他们上国中以前，我都会和他们一起看书。因为他们是受美式教育，所以他们的中文程度、阅读能力不是很好，所以我会朗读一些中国的文学故事，像是《西游记》、《水浒传》或是《三国演义》给他们听，他们都感到非常的有兴趣。阅读习惯让我们的孩子在无聊的时候不会想要看电视，或是玩电动，或是吵闹，而会选择静下心来看书。同时呢，经常的阅读让他们4岁就可以自己阅读书籍。我的女儿呢，我记得她在上幼稚园的时候，她的老师非常惊讶，她已经可以写很多英文字。其实我并没有教她写这些字，而是因为她看了很多书，就把这些字记起来了，她就把它当作图画一样把它画出来。那我的儿子呢，从上学开始，他的写作能力也经常被老师夸奖。其实这些都是拜阅读之赐。父母想要培养爱看书的孩子，可以做以下的几件事。第一是，你自己要成为爱看书的人。根据美国大西洋杂志指出，终身热爱阅读的人都是从小受到父母的阅读文化的熏陶。第二是，每天可以花一点时间为孩子朗读，或是陪他们一起看书。第三呢，就是让书呢无处不在。像在家里呢，可以让孩子随手可以拿到书来看，或是你要出门的时候，也可以把书带在身上，让他们在比如说搭捷运啊、汽车啊，或是在餐厅等候餐点的时候，也可以用来打发时间。第四呢，就是经常带孩子到书店或是图书馆，让孩子跟这些爱读书的人一起看书，体验这种看书的愉快氛围。第三是情商力，父母从小培养孩子的情商力非常的重要，因为情商力高的孩子，他的专注力也高，同时呢，他有更健康的身心，可以跟人建立非常积极的人际关系。情商力和阅读一样，都是可以从胎儿时期就开始养成。研究指出，怀孕的母亲如果经常感到紧张不安，会在日后导致孩子好动、焦虑或是有学习障碍。所以说，情商力对孩子有终身的影响。有些孩子在成长的过程中，因为情绪一直被压抑，无法得到疏解。当他累积到一个极限之后，他就会发泄在不好的事情上，像是沉迷于网络世界、吸毒或是霸凌别人。当孩子悲伤、愤怒或是害怕的时候，父母千万不要用遏制，像跟他说不准哭，或是恐吓，例如告诉孩子你再不听话，我就叫警察来抓你，或是否定，像是告诉孩子说这没有什么好害怕的，胆小鬼，这样的方式来应对孩子的情绪，而是应该教孩子如何来辨识他的情绪。同时呢，也告诉孩子说，我们能够同理他的感受，
其次呢，我们要教孩子用健康的方式来自我调节和管理情绪。我举一个例子，我的女儿8岁的时候，我们从美国搬到新加坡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她经常会在晚上醒来，然后哭。我会抱着她，听她说她心中的感受。那她就会告诉我说，她很想念美国的家，还有亲人，还有朋友。她不想住在新加坡，她想要回美国。我告诉她，我知道离开美国，她感到非常的难过，而且新加坡是一个新的地方，让她觉得有些害怕。我跟她有一样的感受，所以在这里呢，我就引导她去辨识自己的情绪，然后也让她知道我能够同理她的感受。然后我就也会用一些方式，像是放瑜伽的音乐，或是看笑话集，或是练习深呼吸，来帮他疏解他的情绪。这里呢，就是教他怎么样自我调节情绪，这样子就可以帮助他日后呢，当他有一些情绪上来的时候，他可以自我管理情绪。要塑造具有优良的品格力、阅读力跟情商力的孩子，家长扮演着非常关键的角色，这绝对是学校的老师无法取而代之的。所以父母除了从小要陪伴跟教导孩子之外，同时呢，也要经营家人之间的稳固亲密的关系。最重要的是，父母要以身作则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主题对你和周遭的亲朋好友们有帮助，请帮我按喜欢和分享。谢谢大家观赏快乐地图，也祝福大家快乐幸福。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